应该开讲，也是故乡的家开吃遍了山顶海边，也是阿妈。哇，万峦吃猪脚，记得来海虹，海虹，海虹猪脚，最有名的。哇，我告诉你嘞，你哪在吃过来吃这个？喝起来什么都有，客家美食。哎呀，客家美食哦。来来来来来，哇！来来来，别吃过来吃啦，这里是猪脚街。天涯海角，也是故乡的家。